手机前绝大多数的小伙伴在夏季降温的首选还得是空调。空调好啊，但虽然好，却一定得当心。一旦使用不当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咱们给大伙儿举一个真实的案例。对，前天7月18号早晨6点，江西九江一个居民报警称家人昏迷不醒，疑似煤气中毒。民警跟医护人员赶到现场之后，将昏迷的一名母亲跟2名小孩送到医院抢救，但是3人都不幸身亡。2个孩子，一个是12岁的女孩，一个是仅有7个月大的男婴。有知情者说呢，可能是煤气泄漏到空调房，房间呢有关着，所以呢妈妈跟孩子都中毒了。多么让人痛心的悲剧！夏天在房间里开空调其实非常普遍，可能很多人都会这样做。但是空调不是说打开就完事儿了，一定得注意使用的学问。在密闭的房间里边开着空调，体感是凉爽舒服了，但是空气质量呢，往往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差。空调工作一段时间之后呢，需要开窗换气，保证室内的空气的新鲜。对，那家中有老人孩子的更要谨慎了，长时间使用空调会诱发各种疾病。相似的悲剧不仅发生在家里边，还会发生在我们代步的车里。上个月呢，苏州37岁的冉先生因为一直在车里边开着空调睡觉，等到第2天被人发现的时候，已经没有了生命体征。就在这个月，广州的谭师傅出门办事儿，因为下大雨，路上有积水，一直堵车，他就吹了2个小时的空调，抢救无效，中毒身亡。汽车的发动机在工作的时候，如果气缸当中的汽油燃烧不完全，会产生高浓度的一氧化碳。车内密闭，空气不能够对流，就容易发生中毒甚至死亡的危害。其实我们在节目当中不厌其烦地说了无数遍了，不要在车里睡觉，不要长时间的在车里开空调，大家一定得往心里去。想避免就得多长点心。空调还有一个暗藏危险的部件，大伙儿都知道是什么吗？我知道，就是那个空调外挂。因为去年在桂林就有一个6岁的小男孩，因为爬上了路旁的一个空调外挂机，短短几分钟就遭到电击身亡。这个空调的外挂机壳呢，一般不会漏电，但是如果是火线碰到外壳，而断路器又不能够切断电源，这时候机壳就带电了。所以在空调外挂随处可见的城市街头，请各位父母一定要告诫好我们的孩子，远离危险。